马龙第一拍接到就直接射三分了。哇哦，这边完全是他的个人秀。可惜了，左手的这个反手并没有办法投进。嗯，还有查拉蒂这边接过谢亚轩的传球，因为人已经在界外了，他赶快要找个机会要把球权留下来。看到眼前的这个人已经飞在空中嘛，所以砸他就动作大一点。幸好两个人都没有什么问题哈，就没有造成进一步的冲突，不然当下那个画面看起来是蛮惊悚的。